东煮卖完了吗？这是福袋海鲜包，这是章鱼烧哪一个？竹轮香肠、章鱼棒哈，一个萝卜，一个笋尖。这个鸡腿也帮我拿一个。爆浆鸡肉卷拿一个。这个是什么呀？啊，来一串。这有一个樱花板烧鸡肉三明治，再来一包火鸡面，一个川香肥牛的饭团，甜品来一个豆乳盒子，再来一个奥利奥风味的冰淇淋的蛋糕。发现了一个宝蓝色的旺仔牛奶，还没喝过呢。好久没有吃这个爆浆鸡肉卷了。又肥，里面汁水又多，这个是新品，叫啥我给忘了。外皮吃的很筋道，里面塞的各种那种配菜，还不错。大鸡腿儿，特别的香。真的是怎么吃都吃不够。关东煮、章鱼烧，竹轮香肠里面香肠是烟熏味的。大，这个是樱花板烧三明治，里面的肉真的太大块了。这个宝蓝色的瓶子和那个红色瓶子味道差不多，都是原味的。川香肥牛饭团，是有肥牛的味道的。馋火鸡面了。今天面煮的好成功，吃起来筋筋道道的。奥利奥的冰淇淋的蛋糕。最近好喜欢吃这种糯叽叽的食物啊！豆乳盒的蛋糕，甜甜的口感中又带有一点点咸的味道。细腻丝滑，真的很不错，留着一点点给毛毛尝尝。今天视频到这里吧，拜拜。